五、四、三、二、一。2019亚洲交易杯正式开启。本期特邀嘉宾韩森曼，台湾知名财经网站聚财网自媒体作家 Smart 等知名财经网特约分析师，名将点睛，黄金战法创始人，财经视频人，国家注册高级黄金分析师。观众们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汇市情报局，我是主持人露露。上周黄金终于突破延续两周的横盘整理，德拉基在任的最后一番歌声唤醒了沉睡的多头，不及预期的经济数据和未卜的脱欧前景更是刺激了黄金的避险买盘。金价上周五冲破1510大关，最高触及1517美元附近，随后贸易局势传来的好消息令黄金回吐了部分涨幅。白银表现更为亮眼，上周五冲破18美元关口后一度扩大涨幅至 3%， 结束周线四连阴。美元和黄金的负相关性被再度打破，美元上周开启反攻模式，终结此前三周的连跌态势，再次直逼98美元关口。与之呈鲜明对比的是欧元，受疲软的数据和欧央行的宽松信号牵连，欧元对美元止住了前三周的涨势，周线收跌 0.69%。 受脱欧局势拖累，大涨两周的英镑上周也转跌，上周五英镑对美元险守 1.28 关口。原油也终于有所抬头，美布两油上周有四个交易日收涨，布油时隔四周重新站上62美元每桶，周线收涨3.99%，美油也重回56美元关口，收涨5.28%。如何来分析目前的市场情绪？近期的市场该怎么样去看待？本期节目我们将和台湾聚财网的分析师韩森曼韩老师来探讨一下。接下来连线韩老师，韩老师你好。主持人你好。黄金在上周五接近美联储本周三降息的预期心理下，支撑短线的这个金价快速的反弹走高，逼近了近期的这个高点。只是不久前在八九月的时候啊，这个金价在1520到1550之间所形成的这个短线的一个高档套牢压力看起来不小，所以只要短线冲高来到这个位阶，价格自然就会面临的解套的压力和走跌，要一次性突破的这个可能性就不大。那诚如我们上次所提到的，金价在日线上仍是处在一个上升轨道的一个多方趋势，这是没有改变的。那轨道的下缘呢，价格在1480附近呢，这个支撑的力道看起来是蛮强的啊。那过去一个月我们也看到金价呢就是在这个附近来回的在测试。那我们从黄金四小时的这个走势图来看，经过数日在1480附近来回测试支撑有效之后呢，那伴随着短线的利多的消息的助长来推升金价，只是短线急涨之后来到了压力区，也导致了这个整个的价格压回。因此本周金价预期在已经反映了美联储降息的那个利多之下呢，将呈现的区间来回整理的一个趋势。那压力呢在1520，支撑在1480，会比较建议踩高出低进的策略会比较适当。那关键呢还是要留意本周三降息之后美联储对于12月以及后续利率动向的一个态度，才会牵动接下来金价在整理过后的下一波的方向。油价的后市虽然外部啊包括经济数据以及国际情势这些都不是很有利于油价的一个表现，不过油价日线过去一年啊多次每当来到50元这个整数关卡附近的时候都具有相当大的一个支撑的力道，可显而知除非经济出现比较明确大幅衰退的一个情况，否则大架构来看50元可视为油价的一个铁板的支撑区，要跌破的可能性相对比较低的点。因此当价格靠近的时候反而应该是找寻偏多操作的一个机会。那从油价四小时走势图来看，10月份整体的油价是在技术面是处在一个由高点 54.9 连接近期高点 54.77 所形成的一个下降压力，以及由最低点 50.97 连接近期的低点 52.8 所形成的一个上升轨道，这是一个收敛形态的一个整理区间。那23号这一根的长红棒它突破了这个收敛形态，
也确定了油价短线上是转为多方掌控的一个格局。只是必须要留意的是，经过几天的这个反弹之后，价格也来到了九月油田事件当时所形成的一个跳空套牢区的附近。那毕竟当时因为价格不正常的一个大幅跳高，然后快速走跌，造成了 57.5 元以上出现了明显的一个套牢的压力。再加上我们曾经提过，从许多已经公布的数据来看，目前经济的状况仍不足以支持油价维持在60元以上，届时又会因为油价所造成的一个通膨的疑虑，影响美联储后续的一个利率政策态度，这是川普最不乐见的。而且在极短的时间内又没有出乎意料的一些大利多，所以一下子要马上化解这个压力区的可能性看起来并不大。因此本周油价预期将会在高档做进行一个整理，那不宜在 57.5 以上过度的一个乐观追多。好，那以上谢谢主持人。好的，感谢韩老师，我们下期联系再会。一些主要的品种趋势把握如何认定，各个货币当中如何把握更多的一个操作机会，接下来我们再来连线黄金战法的创始人名将点金。大家好，今天是2019年10月28日，那我们来分析一下现货黄金的行情走势。现货黄金啊，上次是同样是最低点啊，一路狂多啊，近两周的话都是最低点一路狂多上去。那上周的话就所有单都成交了，就做多啊，一路做多，圈圈都在这里。那么今天早盘的分析是什么样子？因为早盘是开盘在这里，开盘在1504啊，1504的话就平开啊，平开低走的话，那么我回调。早盘回调1500和1498就逢低做多啊，逢低做多。1500、1498逢低做多上去，先看这个1506啊，如果突破1506，那么就看这个1512以上就是次高点逢高做个空，逢高做空低，那么今天就变成一个高位筑顶，宽幅整理啊，宽幅整理就是先多啊后空，这个都是可以的，这是第一方案。第二方案如果在这里的话就做多啊，1500附近做多，反弹这个1506啊，1506上不去的情况呢，1506上不去的情况就变成一个走一个低位的箱体整理一横盘啊，矩形的一横盘就走一个整段下跌啊，下跌的话那么就会重新测试这个1492，这个要注意啊，要注意，这个是第二方案。第一方案就是回调做多，眼睛闭眼做多，肯定能撑住这里，早盘肯定有效，至于能不能反弹上去就突破这个1506要看主力的力度啊，要看主力的力度。像这种超跌行情的话，就多数情况会反弹上去做一个次高点，然后继续空下，继续做空，走一个宽幅整理，宽幅整理后边呢就是涨是跌就看后边，就变成这个1506就变成多空分界线。第二方案就是这里做多之后，这里做多之后1506并没有上货，走一个横盘的情况才会下货，才会下货，这个是要注意的。早盘的话就在这个是支撑，就先多，你要是做空的话没有点位，这里做空的话如果发空的话也要发高空，所以说就回调先做多啊，回调这里先做多，先做多上去高空有利。那么欧元呢，欧元的话上周的话就做空啊，上周的话就这里做空啊，反弹的话还是空，反弹过。那么今天早盘的话就支撑边压力，这个反弹这个 1.1590 附近的话就大概就这个附近就顺势做空，这个是趋势线啊，趋势线这个已经下破了就没什么作用，那我们就是按这个支撑来计算。早盘1.1090附近啊，这里有误差也没关系，直接空啊，直接空的话顺势，这里是一个顶啊，这个是周五的时候是一个下跌的中继走势啊，拉高出货就直接再往下砸嘛，跌破这个支撑位，今天这个反弹就直接空啊，下跌的话就先看这个1.1045，再跌的话就1.1025，就两个顶位啊，两个目标位。极限低点是1.1025附近防守做多。那么英镑呢，英镑是同样是顶部形成的话，就任何反弹的高点不断下移，任何反弹都是做空的机会，而周五的时候我们就强调在这个区间横盘，那么周五早盘是反弹做空小跌啊，小跌的话实际上也跌了60点，但是从整体来看的话是小行情。然后这个今天的话，今天这个英镑的话就早盘就在这个位置啊，
大概这个位置随便反弹一下，赶紧空啊，赶紧做空，赶紧做空，还是一样，先看 1.2780 啊，横盘的话就继续下跌，下跌到目标可以看 1.2700 以及最低点是这个 1.2666 啊，2666就在这个位置啊。1.2600，这个应该是极限啊，就是极限低点。那么这个下跌的话，就大概先看这个位置啊，这个位置的话就，反弹的话就后面的还会下跌，还会下跌。那么原油呢？原油五一多单继续持有53.60，所有多单啊继续持有。里面的57即将到达，即将到达这个57，57是整数关口，整数关口。那么收。上周星期四啊，星期五在这里55.80做多啊，是不是又上去了？是不是又涨上去了？那么今天同样的，开盘是在高位开盘，高位开盘的话，那么我们只能算是做多，只能算是56.20以上啊，56.20以上稍微回调啊，不追多，稍微回调一下继续做多，稍微回调一下继续做多。那么这个两个点位要注意啊，早盘就56.20回调做多。再下来呢，就是55.60继续做多，就是高位横盘。高位横盘的话，就低点上移，高点同样也上移，高点也同样也上移。这个是就倾斜下上，倾斜下上的，那么就这个57这要注意了。57这个可能今天是个高点啊，是个高点。上方目标可以看见，这个理论目标可以看见57.50，57标准的前期标准的，我们五一做多就是看57啊，就是看57六。六块钱就是600点，那么就是，上方目标可以看57.50、58.8，这个是后期的啊，后期的。但是今天这个走势的话，要么就强势直接往上涨，要么就是基本上就是力度消耗差不多了。但这个不是底啊，这个不是底，不是也不是横盘，就倾斜向上，这种走势不一定是好事啊，不一定是利好，所以说要注意啊，要注意啊，做多也要回调做多啊，做多也要回调做空。这个做空的话容易被秒杀，但是呢，这个如果从五一上涨上来的话，就是跨度啊，价格空间也比较大，价格空间超买回落也是可以的。然后就是今天就回调继续做多，以前没止的话就是在这个上方压力线啊，上方压力线我们就分析的就是在这里停住啊，上周我就停住了，就直接停住了。那么今天回调的话就，回调这个附近的话就先做多97.75附近做多啊，再下来，价下来的情况是什么？再下来的情况有可能是这个附近啊，这个附近甚至这个附近都有可能就直接跌下来了。早盘先看这个97.70做多，先看横盘的话就还会有新高。它要非要这个筑底回撤的话，那么就要注意这个区间了。这个是先不考虑，早盘的话还在高位横盘就行了。高位横盘继续看新高，其他品种全线下跌，啊，它这个要是继续下跌啊，继续下跌，先回调后涨的情况是什么样子？其他品种会下跌，它如果直接下跌的话就，其他品种会继续上涨。那么白银呢？现货白银的话，就上周的话是三角停止上涨突破之后，一路高高猛进的话，就有的太早就直接啊，跌的也很干脆，就急涨急跌啊，急涨急跌的话就走了一个回抽确认的话就，那么就今天就星期一的话就开盘回调到这里做多，这里做多冲高，这里做空啊，18.2000做多冲高做空，高空低多就行了。横盘就继续看新低，这个月下不来就继续看新高，这个是一个次高点做空。那么今天早盘的现货环境先这样子啊，主要还是看这个美元的走势。美元先回调，这个环境可能就是先反弹的话，就变成一个箱体了，就变成突破了就加仓做多。那么这个美元指数的话，如果先涨，那么环境就会先回调的话，后面美元指数下跌啊，大幅回落的话，那环境的话还会上涨。那么好，今天的分析就是这样，谢谢大家观看。好，那以上就是今天的汇市情报局的全部内容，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会。扫码参与比赛，保底15万美金等你来战。